在倒数声中，众人一同揭开天空之桥的布幕。这座南投乡亲期盼已久的天空之桥景观天梯，在大家的见证下，终于完工启用了。这是县政府于昨天傍晚所举办的天空之桥启用典礼，有多位议员及贵宾前来参加，现场也涌入了大批游客，抢先一睹天空之桥的风采。议员林益儒感谢各单位的努力争取，让八卦山上的里民能够梦想成真。所有乡亲都真期待哈，咱这个天空之桥能够尽快的来，能够让所有的乡亲来这边走一走、看一看。啊，今天终于如愿以偿，益儒家特别代表着咱山顶系列的乡亲，来感谢着咱林明真、林立伟的经费争取，以及咱南投县政府的一个发包，以及咱南投市公所的一个配合，甲咱所有议员共同的督促甲推动。我相信讲，有咱这个天空之桥，未来一定。带动着咱山顶系列建构交通、观光甲产业的提升，嘛期待未来咱才会当因为天空之桥呢，带来予咱乡亲搁较侪商机，予咱大家乐在这个农村生活里面呢，又带有观光及产业整体的一个发展。这座景观天梯全长204公尺，阶梯有265阶，桥面距离山谷70公尺，是全台湾最长的景观天梯。桥上挂满了太阳能 LED 灯，入夜点灯后相当的美丽。议员宋怀林也诚挚地邀请民众一起来参观走走。天空之桥在大家引颈期盼之下，终于啊开始启动了。那么大家看到人山人海的人潮，那么我相信呢，也给我们的八卦山的这些里民呢。非常的一个盼望啊，盼望这些人潮能够带来前场。议员陈汉丽表示，天空之桥的开放时间为上午8点半至下午5点半，未来也希望向交通部观光局申请开放到晚上7点半，让游客能够欣赏到彰化平原的美丽夜景。天空之桥开放的前5天大优待，每人只收10元的保险费，28日后将正常收费，全票50元，优待票30元。议员们也诚挚地邀请乡亲一起来八卦山看美景、吃美食。民意新闻秦汉文南投采访报道。